这个是一个台州的小伙伴，温岭的，他爸爸炒的糯米饭，看一下这个。Hello， 今天是周三，这个糯米饭，我先尝一下原味的吧，因为我在微波炉里面。挺好吃的，但是被我微波炉加热的过度了。我看到我觉得不好吃，但是我一热以后，我觉得这味道香味简直啊！我谢谢叔叔，就是他爸爸炒的。哇，简直太好吃了！哎，我想把我热了一半，因为我早上，我说要减肥了。超级好吃，就是有点油。这盘子还是我同事的。多搞点辣椒酱，老好吃了。真的很好吃，巨好吃。好吃哭了好吗？不知道看视频的有没有温州的小伙伴？这个妹子是台州的，温岭的。不知道看视频的有没有温州的小伙伴？昨天晚上。我听说温州酱油饭，我又没说完，是不是？说完再吃吧。温州酱油饭就是把那个米煮好，我吃完了。我决定把另外一半也热掉，真的很好吃，超级好吃。我先去热了。呀，先放辣椒酱，我又来了。先放辣椒，先拌一下。这个真的巨好吃。他给我寄了糯米，我真的吃了一碗，我还会流口水。我今天早上吃了1个白托小球，3个鸡蛋。但鸡蛋我只吃了蛋白，本来今天是要减肥的，今天不减了。心好痛。
太烫了，忍一下。有一次我看到一个弹幕，说我吃饭很着，我不是吃饭很着急嘛，然后那个条弹幕是这样说的，怎么说的？哎呀，我的记忆力，说我恐怕是从小抢惯了，还是啥意思来着？反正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。唉，喷子真可怕。算了。然后昨天呢，有个人在微博上给我发了这样一句话评论哦，取关了。哎，取关就取关吧，谁在意你啊？自己每天都一堆烦心事。以前我是一个很玻璃心的人，现在我依然还是。我一直都觉得，就是很希望别人很在意我的感受，但是我有的时候我认真想了一下，世界这么大，除了你爸妈，没人，还有你好朋友吧，没人能在意你的感受。还有你男朋友，如果你俩有，这饭真的很好吃。我谢谢那位小可爱的爸爸，谢谢叔叔，感谢叔叔，先认真点，感谢叔叔，感谢叔叔。哎呦，我牙上有一个菜，真的巨好吃，叔叔的手艺简直太棒了。对啊，我本来准备明天一次性录完的，后来我想想算了。它还有一个芡糕，还有个年糕，年糕忘记弄了，哎呦，年糕忘记弄了，明天再吃吧。我今天有点吃不下了。我一边说吃不下，一边还在这疯狂的往嘴里塞，好烫。超级好吃，无敌好吃。太好笑了，端着吧。我小伙伴都说我是一个笑点极低的人，一点没有错，我就是一个笑点极低的人。吃饭的时候不能讲话。哦，好好。
真的好好吃。我今天特意吃的非常慢，你们感受到了吗？不要觉得我恶心，因为这个是我现任领导的新办公室。好，不要这样。这个酱真的巨好吃，看到了吗？你们自己去淘宝上买吧，里面有小鱼干，巨好吃。好吃绝了！没了，有点不痛。跟大家说一个减肥方法，就是我前2天在网上看的，我不知道灵不灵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还有，我觉得减肥一定要适当，因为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想的，因为我觉得看吃播的很多还是年纪比较偏小的。就是我是91年，然后我今年27岁了，然后我过年就28岁了。然后呢，像我这种未婚未育的，我不是特别敢瞎减吧，就比如说不吃饭啊或者怎么样。我很害怕大姨妈不来，虽然我从来没有大姨妈不来过，有的时候甚至1个月来2次，就我真的大姨妈很多。然后呢，我就觉得要健康减肥，我一直提倡健康，所以我感觉我都瘦不下来。你想想看，你像我这样吃，要能瘦下来，我都觉得简直了。然后就是我减肥大家都问我你又不胖，为什么要减肥？其实我真的胖了。我为什么要减肥？就是因为我以前的裤子，我一直穿的裤子很紧很紧，就勒的，每天晚上就下班回去勒的裤腰疼，说明我是真的胖了，不然我不会减肥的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所有要减肥的妹子，希望你们都好好认真考虑。虽然说减下来你可能真的很开心，但是这些附加的身体因素，我觉得可能你们现在年纪体会不到吧。就我现在就深深的体会到，比如说我经常加班，我这个左肩就巨疼，右肩巨疼，疼的我就真的连一觉都睡不着，你知道吗？就很困，但就睡不着，翻来覆去的疼。哦，还没有说那个减肥的方法，我这个人说话非常有问题。我也知道，但是我就是这样一个人。你们如果接受不了的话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就是那个减肥方法，我在网上是看到是这样子，就是你一天选择6个小时，六个不是这样，6个小时，进食，就6个小时少吃多餐，那6个小时之内纯把你今天想吃的，就是你如果说很害怕高热量的话，你就可以不吃。他那个博主建议的是只吃蔬菜跟水果，然后还有你一天想要补充的蛋白质啊什么的。我反正应该不大会试这个方法，我觉得太痛苦了。其他所有时间只喝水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有风险，因为不吃饭的话，我今天吃米饭，然后我昨天那个妹子就是我小伙伴，我室友，我刚刚说，我说我吃了2盆米饭，她说你赶紧停下来吧，米饭的热量可高了。我说好吧，我还是要吃，我已经放弃减肥了，但是我明天再继续减。还有一个糯米糕，还有个芡糕，明天再吃吧，今天不吃了。我会分开把视频剪上来的。这里是巴卡老师，拜拜。